天要来，火候的增长，随时红尘炼心，是不是？是。挂嘴边的没用，真实的才有臭效。你随时都可能进入到别人的因果，你随时都可能进入到别人的是非。劝架的，去解是非的，结果你变成他的是非。你火候太差了。不要怀疑，在讲你。你说我没有，我没有。对，你现在没有。你要赶快要求你自己的智慧增长，永远都不要有，因为你的智慧大过于你红尘的洗礼，你才不会有。否则你随时都有机会。所以红尘扰心，红尘炼心，红尘也是成就我们的好地方。但是你老是觉得我是 OK 的，不急不缓的，我 OK 的。有一天来洗礼你的时候，你就是被他三阵出局的那一个。你要知道被三阵出局很惨的，你知道？什么都变了，变了后面刚听过，当新兵就要被人家霸凌了，对不对？你到哪里是新的，你就被霸凌。但是你今天在一个单位里面，你战战兢兢的，好好的做，你有成绩的增长，老板看到你是块料，你不要怕说老板叫你不要干，兢兢业业的，蒸蒸日上，他不升你升谁？但你老是觉得我 OK 了，我 OK 了，你就是被他裁决掉的。尤其现在裁员潮来了，在网络上才来，我今天才看到一个北加州的。还是哪里的？哎，不是，他说他在哪里？不是，他原来在北加州，然后后来到了这个什么，也是一个很大的公司。然后呢，前两个月还在分析着现在裁员的什么样一个趋势什么的，就我看他就前两天录的，说他被裁员了，他也没想到他被裁员，来得如此之快，正在。休假中，结果被裁员了。但是你要了解嘛，当你没有积极的往前走的时候，你保持现状就可能不痛不痒的时候。公司要裁员的时候不痛不痒，那先找不痛不痒的裁员了。当然是这样嘛，人之常情。所以每个人都一样，战战兢兢。所以今天不管你是渡人也好，还是你在红尘中运转也好，公司里面的表现也好，你千万不要觉得就这样就算了，永远要记得不进则怎么样？对，就结了。不进的那一刻就是退了，但是不进的时候，你有100个理由告诉你为什么不进，但是后面一定是退。所以当你看清楚这时间是这么运转，这么坐着，这么。行之的时候，你就不必太怀疑你现在到底是什么情况的下一步。所以有没有智慧，这也是有没有智慧啊。所以当你了解这些东西的时候，太多事情要去看了，